没事，亲，我告诉你，只要我还活着，就是我说了算。婚你是结了，可这个家，也得给我好好待着。你口口声声说着梅家，是想要梅家的荣华富贵和功名利禄吧？我们母子对梅家已经仁至义尽了。放肆！梅世清，你不要得寸进尺啊！老爷那是不跟你计较，要我看来。 你这眼睛就是为了逃婚装瞎吧？你闭嘴！我心意已决，请父亲同意。反了，反了天了！陶居正，家法伺候。老爷，跪下。 小子伤得教训，你要打就打我吧。我是他娘子，你打我，相信皇上会理解的。好，臭小子，今天看在郡主的面子上，我饶你一回。郡主，你加入梅家。 就是我梅府的人，以后这小子再犯浑，每次你都替他挡吗？挡。